我们是做了一些整理信件的功能，就是有建立筛选器，是那个规则。那别忘记了，我这边再多讲一点，像比如说有一些 Google 开头的因为什么安全性快讯，假设这些邮件这种是什么东西啊？你每次在手机上或者在你在另外一台电脑上，你有登入了 Gmail， 你这边就你的信件就会收到一个安全性快讯，他怕是别人登入了你的 Gmail， 或登入你的账号，那你的 Gmail 就会收到安全性快讯。但是每一次你只要在哪个地方登入，你的信件就会多一封。那我们上次有讲过 Gmail 的信件还有云端硬碟的所有空间加起来，各位只有 15G， 可是这个信件也都多多少少会占据你的空间。所以我也很希望把过去的安全性快讯假设要删掉，我想删掉。那当然一种就是你就下拉上面的箭头下拉，寄件者是 Google， 然后假设主旨是叫做安全性快讯，好，然后你建立筛选器。当然假设你已经不想看它了，你可以按删除它，然后将筛选器套用到31个相符的绘画群组。但是如果你再按了建立筛选器以后，等于说你就收不到这个信件了，它寄过来自动帮你删掉，你就看不到这个信。当然这样子比较不好啦，Google 的东西我建议各位先别急着删。那但是你可以去找一个你哪一个人的信件，你或者是哪一些比较假如ASUS 这个好了，ASUS 这个他说有这个储存空间我不要好了，来我就这里以后他寄来的我都不要ASUS， 然后我就写个ASUS 就好了，来我先搜寻看看ASUS， 好，看起来大致都没有什么我要的，好，那我就一律把ASUS 寄来的我都想删掉，那我就建立筛选器，然后删除它，然后底下将筛选器同时套用到相符的绘画群组，打勾勾，然后未来只要ASUS 寄来的我一律删除，那我就建立筛选器，好，我已经做了现在你看等一下陆续的有ASUS 开头的，你们看一一不见了，一一不见了，现在都已经不见了，你再去找一下好了，我再打一下，我就直接找寄件者是ASUS 的还有没有，搜寻找不到了。你看你要删除信件你可以用一个规则，这个规则如果你发觉它常常是垃圾邮件，你可以套用筛选器，以后它寄来的我一律删掉，你就不会看到垃圾邮件了。那也跟各位讲，本身 Gmail 很不错，它已经帮你阻挡很多的垃圾信件了，比那个雅虎的 Hotmail 等等的那些其他邮件已经帮你删掉很多的，因为它有一些智慧学习的功能，他把一些垃圾邮件给删掉。那但是如果还是有一些你可能不想以后你不想再收到这个人的信件了，你可以设这个规则，就是刚才搜寻邮件旁边的箭头下拉，寄件者是谁，然后建立筛选器删除它，然后还有将那个就是假设啦，随便啦，我再设个 Google 好了，好，然后建立筛选器，假设你是按删除它，然后最底下别忘了将筛选器套用到相符的绘画群组，打勾勾，然后呢按建立筛选器，它就会自动帮你清掉了。 OK， 好，你的一些不常需要的邮件它就帮你删了，很快，你不用一封一封的打勾勾选然后再丢到垃圾桶，太浪费时间了，可以吗？好，可以。刚才上周我们也稍微跟各位提过了，删除的邮件它会删到哪里去啊？
在左手边往下拉，删除的邮件它会放在，来我再继续更多再展开来哦，你可以找到垃圾桶，删除的邮件是丢到垃圾桶， OK， 放在垃圾桶的邮件可以让你保存30天。好，垃圾桶，你把东西丢到垃圾桶之后，满30天以后，他会把那个已经超过30天的信件给真正删掉。所以如果说这时候我再回来，这阿素死的不要，这我要留下来，这2封要留下来，那怎么留下来？你把它打勾勾之后，然后呢，其实这边有几个功能哈，你看永久删除就是真的，我就直接丢垃圾，等于说丢垃圾场也都不在我垃圾桶了，直接真的删除了。但是你要拉回来怎么办？好，你可以在其实，在标签里面啊，在标签里面你可以把它拉到，我看一下那个什么收件夹，它到哪里去了？我看一下哈，啊，你弄一致，弄一致，抱歉，弄一致，然后，它的。来，对，这里看到没有？你把垃圾桶的哪些邮件你想要拿回来，打勾勾以后，然后上面这个一致收件夹，信件就好了。来，我做一次哦，这是9月23跟9月15的哦。你看啊，我一致收件夹。好，来，我们看一下收件夹，来这边收件夹。9月23、9月15，没有啊？对不起，我这边有分类，它分类在是最新快讯还是？我看一下它分类到哪里去了，因为它有时候会分类到其中某一段去了哈，这要找找看。社交，它分类到哪里去了？刚才是9月22跟9月15，是不是？看起来这里没有社交网络，有没有？9月22也没有。啊，在这里啊，9月22这里，他帮我收录到促销内容里面去。好，你看这里，阿素斯 no reply。好，9月23，另外一个是9月15。看一下，在9月15再找，阿素斯 no reply， 他就放回他原本的地方，可以吗？好，所以丢到垃圾桶的可以再收回来，这是没有问题的。OK。